的婚姻人生还不清楚怎么处理吗？到底什么才是客户想要的人生？跟着我的视频，带你了解高效的人生效果系列。我们来到工程里，那你们现在所看到的效果系列，这个是我目前用于大部分流行婚姻人生案子的预制。现在我们来听一下处理前后的对比。那稍后我会为你们详细的介绍并解释我为什么要这样去做。人啊，多么的矛盾，人啊，脆弱的不堪一击，我们还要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相见，我们只好越走越寂寞。OK， 那如果你们也想要得到这样的人生质感，一键三连，后台私信我吧，我为大家准备好了第三方插件和工程，以供大家参考学习。那首先要说的第一点就是怎么能让你的人生听起来又自然又有质感。那我在考虑的时候呢，就想到了一招，我会尝试用数字软件模仿模拟设备。首先我用到的第一个插件就是 Wavestone Realtime， 这里我就用到了它第一个功能波形调谐，稍微放大了一些人声的自然颤音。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到这条人声波形，我们会看到有一些动态控制不住，那我首先考虑的肯定就是搞定动态，上压缩器，让人声变得均匀且相对一致，模拟1176的压缩。那中快的启动时间，让压缩器去抓住每一个字头的动态，快速的释放，不要影响到其他句子。好，那我们来听一下第一级压缩为人声带来了哪些变化吧。人啊，多么的矛盾，人啊，脆弱的不堪一击，我们还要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相见，我们只好越走越寂寞。那在压缩器的下面，这里我本来是想要去增益人声的高频区域，10K、12K 啊这些位置，让人声贴耳华丽。但是当我提升上来之后，我发现人声会变得很刺耳，所以我会先在均衡器的前面加入一个肥波的 de-esser， 先去打磨一下人声的高频区域，也就是齿音频段。那串下来之后，再用模拟 SSL 4000的均衡器增益高频。人啊，多么的矛盾，人啊，脆弱的不堪一击，我们还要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相见，我们只好越走越寂寞。那所以你们就记住一句增益的核心要领：先驯服刺耳声，再点亮好声音。那我说这句话也是避免大家陷入越提越刺、越刺越压的恶性循环。那再下面还是一个人声的压缩器，这里我用到了它一个自带的人声预制贴脸的人声。那这个压缩器的目的只是为了给人声增加一些温暖感、贴脸的质感。好，那下面我们来听一下。人啊，多么的矛盾，人啊，脆弱的不堪一击，我们还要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相见，我们只好越走越寂寞。我们可以听见它就像刚才那个预制的名字一样，贴脸的人声，对吧？那在这一级压缩器的下面，我会稍微的控制一下上一步压缩器带来的齿音频段 Waves 的 de-esser 去齿音。那么在这里点开侧链，就能实时听得见齿音消除会作用于哪些频段。那主要还是为了人声能在贴脸的同时稳定一些，不要太刺耳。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相见，我们只好越走越寂寞。
然后我做了一个多段压缩，那这个多段压缩就是重点了。那它是让声音融合进伴奏，并且保持质感的关键插件。那在人声的主体频段200到1000赫兹这里，我衰减了3个 dB 左右。那这个时候我会打开伴奏听，直到听见低频的隆隆声减弱了为止。人啊，多么的矛盾，人啊，脆弱的不堪一击，我们还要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向前。那在1000到6000赫兹人声的中高频区域，我控制的还是人声的刺耳感。那一直到了超高频以上的位置，我也去衰减了。那这能在一定程度上为你的混音人声增加一些爆耳感。我们听。人啊，多么的矛盾，人啊，脆弱的不堪一击，我们还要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向前，我们只好越走越寂寞。那在最后一集，我做的一件事情就是使用限制器 limiter 去去除一些峰值。这里你们就把阈值调低，看一下右边的表头，显示限制了就是可以的，但是一定不要过量，因为 limiter 的过量会导致你的人声产生明显的失真。OK， 那下面我会一个一个插件的打开，让我们来完整的听一遍人声前后的变化吧。只希望，我只希望有你陪着。人啊，多么的矛盾，人啊，脆弱的不堪一击，我们还要互相伤害。人啊，越想抛开的，越是带着向前，我们只好越走越寂寞。好了，那以上所说的这些就是我目前用于大部分人声混音案例用到的高效效果链，希望会对大家有混音技术上的帮助。点点关注，点点赞，感谢各位的观看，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